大家晚上好，我是 Brock，然后分享一下今天在视觉小说生成器开发方面的一些进展。今天主要是跑通了第8个和第9个 agent。第8个 agent 的话，主要作用是输入一个 JSON 文件，然后它会把这个 JSON 文件转化成这个音效。比方说，这个 JSON 文件里面有音效叫做 heartbeat throb，然后还有一个音效叫做 head throbbing，然后生成的音效就在这个地方。虽然有一些音效有点奇怪，但先这样吧。然后第9个 agent 的作用是同样的，输入一个 JSON 文件，然后输出这个角色的这个台词。比方说这个地方周明瑞有个台词叫痛，好痛，头好痛。然后还有这个叙述者的这个台词，比如说笔记本左侧靠桌子边缘，这盏灯很有西方古典风味。熄灭了壁灯的斜下方，然后它会生成在这个地方。比方说，这个就是仲明瑞，然后的这个台词，可以听一下。痛，然后这是第2个台词，好痛，好痛。然后第一个这个好痛，这个很明显就是 Google 的这个用 Google 的这个TTS 服务生成的，这个音色能听出来。头好痛，头好痛。然后第2个是用那个 Eleven Labs 生成的，就稍微有点奇怪啊。然后对，今天也使用 Agent 的一个心得是我发现就是为了去使用 Google TTS， 也就是 Text to Speech 这个 service， 我必须要先创建一个 service account。这在我之前去调用这个 Google 的这个Lyra Gemini Lyra 这个模型去生成这个音乐、生成音效，包括调用这个 Gemini 的这个 Nano Banana 这个模型去生成图片是完全不一样的。当时我直接用这个 Google 的 API 就可以了，但是去生成这个语音的时候，角色的语音的时候，就必须要用这个 Service Account。创建这个 Service Account 以后，可以下载一个 JSON 文件，这个 JSON 文件就包含我这个 Service Account 的 credential， 然后我再在我的这个项目的这个环境里面去给出它的这个路径，从而我的这个视觉小说生成器的这个 App 就能够访问Google TTS。与此同时，还需要去enable 这个 API。如果我 disable 的话，即使有 credential 也没有办法去调用。这就是今天大概的进展。行，谢谢大家，拜拜。